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丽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猴子为了报复人类，剃光全身的毛，伪装成人类，统治人类的故事。风景如画的森林里，猴子捡到一个人类的皮包，他挥动着双手，在皮包中找着自己能够用到的东西。终于，他找到一个剃须刀，剃须刀的样子让他想起了童年时期人类开来的铲车。铲车摧毁了土地，破坏了他赖以生存的家园。猴子眉头一皱，计上心来。猴子和人类最大的区别不就在于有毛和无毛吗？他用剃须刀剃掉了自己身上的毛发，现在他看起来像个人类了。他离开森林，来到大城市里，穿上西装，夹起公文包，从底层工作人员做起。他出色的业绩、超强的能力，让他在人的世界里平步青云。很快他就加薪升职，逐渐地做到了总统的位置。这只猴子可谓是走上了人生的巅峰，每天游艇、比基尼到处飞行，甚至遨游太空。在更多的时候，他都十分迷茫。终于，当他看到一座模型时，回忆起了痛苦不堪的童年，那是被人类所谓的文明而毁掉的童年。事实上，自从自己身上剃掉毛之后，他就再也没有过安全感了。凭什么呢？自己非要伪装成人类才能生活下去？难道自己的动物同类们就活该被人类压榨吗？冥冥中，他似乎看到了万千动物的呼声，于是他做出一个伟大的决定。他造了一个巨大的铲车，把人的建筑物连根拔起。建筑物被销毁的同时，大树和鲜花蔓延开来，世界又变成了五彩缤纷的样子。人类在彩虹般的世界里开始了环保的生活，鸟语花香，世界和平，同着大家一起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小丽忍不住想说，一只猴子尚且懂得人与自然共同发展，而我们人类却永远只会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的物种身上，这难道不值得我们愧疚和反思吗？那么如果有一天这个世界真的被猴子所统治，你会选择如何生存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哦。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关注及订阅小丽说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